今天啊，我们银滩东部的啊，也热心的这个业主啊，来到银滩和南海新区啊交叉的这个地方，交界的地方，有这么一个叫华新海产园啊，华新海产园，这里是咱们啊银滩这个牡蛎加工厂啊那养殖户们他们转移的地方啊，转移的地方。咱现在进来看一看，我们今天来了两三辆车，过来看这边的建设情况。大家伙来到了这个产业园啊，和这个产业园的领导啊接洽了一下啊。这个就是咱连总是连总啊，连总好，你好你好，咱这个产业园有多大面积啊？对，有1000多亩地啊。这是园区里的其中的一个啊，这叫养殖户啊，叫什么玩意儿？浩霸王牡蛎。这里进是这个土路啊。哎呀，看园区啊。这都是从哪个地方迁过来的这些养殖户，他们的这些红飘飘啊，还有渔船啊，渔具装备，装备渔具啊，这是咱们在到哪儿了？现在是他那车呢，不见影了。二期安置厂，这养殖户，这都是一些的安置区的啊，这活动板房。二期安置区，二期已经是啊。那么管委的有关人员啊，领着我们过来看看，这房子是干嘛的？这房子。安置房是吧？哦，那些呢？那些已经也是安置好的，已经。啊，都已经安置好了。那是一期是不是？二期。那都是他们的这个加工厂。啊，这是车间。都在四期了。这些养殖户们啊，专门修的啊，这个码头啊，这是过去是没有水的地方啊，靠海的地方，专门修这个水路。这些船舶呢停泊在这里地方啊，然后通过吊车啊，然后把那些一网的这些牡蛎呢，就可以吊装到这上面来，然后进行这个清检啊，然后就可以到。初步的手工筛选吧，然后进入它的加工车间，我估计就是这个程序吧。这管委的有关人员给我们介绍一下你的手机情况。
咱们的业主代表啊，也在一起在研讨这事情啊。按期搬啊，现在问题是啊，争取啊，咱们的业主代表啊，在和管委的同志啊具体的咨询。现在这个码头里啊，已经停了不少的船了哈、啊，他们还在对船体啊进行的维修工作。这个区片区呢，有许多的养殖户啊，都在这个区域作业吧。感觉啊，这个倒也是不远的事情啊，这个是好事多磨吧。现在已经万事俱备了啊，只欠东风是吧？今天这个东风怎么样不知道，能不能把这个咱们太阳一班前面这个最后这一家养殖户能够吹过来？难度还很大吗？需要政府再推一把，哎，需要政府，是不是意思？那搞不清这背后是什么，因为原来比赛给我们的说的，说这个场地啊没上强度，下不了大车，所以物资上不了这个码头这儿来。现在我们看这个码头不可能叫存放物资，没界限，不都是这样叫你搬的？这都怎么办啊？你搬了以后才能签合同，搬完了以后才。咱以前就这样的。拉的牡蛎啊。